别的高兴能和大家一起借助生命智慧这个平台，一起学习中华五千年留下的最宝贵的遗产——圣贤的教育。在这里，首先感恩为我们搭建这个平台的所有的没有任何回报的各位义工，他们为了给我们搭建这个平台，让我们大家一起学习圣贤教育，默默无闻的去付出，特别感恩。我姓古，大家都会喊我古大嫂。其实我自己，别人认识不认识我自己，我自己对我自己特别了解。小草说是没有花香，没有树高。我知道我是一个什么也没有别人好的一个，普普通通，再傻不能的一个，傻的很傻的一个家庭妇女。今天能有机会和大家一起分享传统文化，其实也是一个偶然的机会，是在2008年的时候，我在丈夫的带领下去唐山参加第一届传统文化论坛。当时我们是以学员的身份去参加，但是主办方的一个老师去过我们家，他说看到我们夫妻俩从无到有来到了北京，经过这20多年的摸爬滚打，看到我们得到的结果与众不同，他说看到我们家三辈住在一起，家庭也和谐，3个90后的孩子也懂礼，事业也做得蒸蒸日上，很成功。他说你们夫妻俩一定有与众不同的特长，说一定得上台和大家分享分享。当时我知道我何德何能呢，自己充其量也是初中毕业，证也没拿到，就是上了几天学也没好好的学习，咱知道咱也不是个学习的料，说明白了其实斗大的字也识不了几个，就是这种女人咱也没有什么可以合说的。但是当时这个主办方这个老师就特别执着的说呢，不管你会说不会说，我们肯定是让你说一说，就这么这个推荐下，我们夫妻俩就战战兢兢的参加第一届的传统文化的论坛。当时在唐山，场内是1600个人，我们夫妻俩在下面听课的中间，主持人就告诉我们，把我们的名字就喊上了，我们俩就随着主持人的喊名字就登上了传统文化的论坛。当时我也不知道是这个，人家都说是这个智慧，咱也不知道哪来的智慧。上了台以后啥也没想，稀里糊涂的就开始说，人上头我是个乱说的，下面人是个乱拍手的。我也不知道说啥，就是这个人生也挺简单的，我觉得我也没做了啥，我也没觉得自己有啥与众不同，就是一个我觉得我很认识我自己，没有一点特长，五大三粗，要人要没人样，要身材没身材，要文化没文化，要能力没能力，就有一个傻劲儿，还有一个顺从听话的劲儿。您说朝东咱就朝东，您满意我就最高兴，就这点特点。上了台，我说我当时就我也没想该说啥不说啥。当时第一届传统文化论坛，大家也知道挺隆重的，人家上台的都是什么著名的演员、大企业家，有那企业家可有大的呢，那都不是一般的企业家，那咱都知道。那人家那演员也好多碟上的演员，咱也都知道。那著名的电视台的主持人，我说这不是都是明星吗？咱这老百姓呢？何能赶上那台呢？没办法上去。上完以后，说完了以后，这一说不要紧，惹了事儿了。这一场说完了以后，上去说完了以后，后来那个跟着赶着人家，天天好多人打电话，拿汽车去接，到楼下就。后来也不知道谁给就起了个古大嫂，我也不知道说是应该叫大嫂吧，应该叫张大嫂。我姓古，丈夫姓张，应该叫张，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大家都爱喊古大嫂，我也愿意接受的古大嫂。最后古大嫂喊我家张主任，古大嫂古大嫂。就这么个，完了以后就开始参加这个传统文化这个论坛，跟大家
说实心话，咱不是讲师也不是老师，要啥没啥，最普通不能了。人家一叫咱就是叫就去吧，其实当时真是不敢去。头一通知完是上台跟讲课，头天晚上睡不着觉，一上台开始就腿发颤，头冒汗，心跳的速度也加快，通通都老跳，然后时不时的是到洗手间了。那台下一坐，后来那大楼上一坐，七八千人，满台的都满下都是人。咱这个要啥没啥，不会写那个论坛那个稿子，人家都说是讲啥呀？我说我也不知道讲啥呀，上去就能说出啥就是啥，稀里糊涂嘛，道德就这点东西。那老师没让讲，就这么个讲，足足的跟着团口文化论坛那个团队两年的时间。人家有技术的人，说是一共是全国各地108场，最大的是11000人，最小的是2000多人，全国走了63个城市。我就稀里糊涂的跟着，就绕他了，绕了这一圈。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我跟大家交代，我这个人就傻呀，傻到这个点。到目前为止，活了40好几岁了，从头到尾到目前为止，没有一本书从头到尾看过。就这个情况了，大家老让说吧说吧，我说书也不看，啥也不听，这说的有谱没谱，哪也没人。包括跟大家说这句话，《弟子规》，就听人家说呢，1030个字，113件事儿，就听人家说的这么多事儿呢。到目前为止，咱别说背《弟子规》了，读也没读过一遍。哎，这人家说就几傻到这儿，就是憨到这儿一字，人家。带着3个孩子背《弟子规》呢，家里头人家坐那儿背《弟子规》，3个孩子坐在那儿，他爸坐那儿检查，3个人家4个人背的狗呱呱说，通通都背。我一听我吓得了冒汗，我说我背不会，我不参与检查，你们一背我就给端茶倒水，我给收拾屋子擦地板。但是我跟他们说了一句啥话？但是我知道了啥？我跟他们说，我说《弟子规》我明白，不是学的。也不是背的，也不是读的，《弟子规》那绝对是做的。我不背，我不背，我也不看书，但是我有耳朵。你们背的时候，我听，我听到哪一句适合，我就下去去做。一辈子就弄了个这。其实我跟大家说，这个学习学习，其实不见得这个学习的多了就是人才。我一辈子没学习，人家都说我过得挺幸福的，我也觉得我挺幸福的。其实一辈子我没学几个字儿，我就记住几个字儿，我能做到的，我就觉得挺好的。第一，不怨人，每天告诉自己，发生任何事情，有任何的结果，任何的形形色色的到来到自己身边的好事儿、坏事儿，都没有别人。怪别人，说这个是因为他而我怎么怎么着，不怨人。我一辈子就有一个不怨人，发生任何问题都是我的责任，好事儿让给别人，这是因为您的优秀发生了这么好的结果，做错事因为我不对了，对不起是我错。时常就有一个不怨人，还有一个自己有个啥特点，不迁怒，从来就不把这个所有前面发生的事、不愉快的事就带到别处，我就把这6个字儿。刚做到了，我就觉得挺幸福的。刚刚开始做了不对的事儿，让张总那噼里啪啦骂，有时候打2下，哎，意思不对了，不对，咱擦擦也来，翻回头开开心心再做下一件，不迁怒。你看这3个字挺简单的，这一辈子做到挺注意的。其实挺简单的，其实就这几个，还有一个是啥？常知足。自己得到的一切都是知足的，从来不跟别人攀比去。但是有一个啥呢？你不攀比，不见得不得到。人家自己就没有自己想要的，什么这个要那个要的，自己从来，他们从好多，包括家人也好，身边的人去问我，你喜欢什么？你想干啥呢？自己想不明白，自己想要啥想干啥，没有要求，这就叫无求呢。其实，没无求，你说你得到也能得到。常知足，啥都好。人家说是孩子，为啥我说我的孩子最好，我的丈夫最好，我的家人最好？咱知足。人家孩子身边的有的家长，孩子我觉得挺优秀的，人家不知足，学8国的语言。我说我可知足，我们家孩子要把中国的汉语说通了，能说出一字一般的说好了，我就觉得挺优秀了。咱不要求8国语言，这就叫常知足。
这还有一个，我要求还高多。那这个要求啥？我这两天跟孩子老谈，说妈不要求别的，你们每个人天天身体健健康康的，心灵富富足足的，每天平平安安的，你妈回了家，妈就是最开心了。这要求多低？所以这个最容易得到，常开心。其实，在你开心的时候、知足的时候，你把这个你这个氛围创造过来，孩子优秀不优秀？他成绩出不出？他也出的。那个家长要求挺高，我们邻居也有家长要求挺高，孩子说的是全八国的语言呢，每个国家学不出他都不开心。我说那你八国要学的话，你还要求第十个国家的，那你永远都达不到你的要求，所以你常不开心。当你不开心的时候，就影响了孩子的不开心。你影响孩子的不开心的话，这个永远学完，你的一生有多少天？人生是有限的，你在这个不开心的过程中，你学八国语言，你学个22个国家的语言，最终你这个生命也要结束。所有就是我觉得我简单到简单啥了，常知足，天天什么都开心，什么都好。这个就这么简单。人说让我给讲讲你有啥讲，我说这傻的不知道有啥讲，咱就简单，咱记不住长词大书的，咱就记三个字，好记。几个字，大家慢慢琢磨琢磨，这几个字：不抱怨、不迁怒、常知足，就这九个字好记。大家要是把这九个字都记住做到的话，我就觉得因为这九个字我就得到了幸福。我现在我觉得真的是什么都好，挺好，孩子好，丈夫好，家庭和谐，事业成功，完了还不断的为社会大众去做服务，这就是太知足太好了，没有太高的要求。所以咱们要简单点，别把自己搞得太复杂，别要求太高了。来到自己的，只要是来到自己，那就是必然的。不要去给自己找这不足那个，没有什么自己不满足的地方。人生就是这样，就在这个状态下活了这么40多年了，没特长，但是身边的人都挺羡慕。我跟大家说，就是说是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还有一个别人好像做不到，我这个从小到大就是一个听话顺服，跟随跟前的，只要是你们满意我就高兴，只要你开心我就觉得是对，就是有一个这个性格，老就是这么琢磨活的，反正傻的也不疼的活的。跟大家说说是什么个听话，活了40多岁了，没结婚以前在爸爸妈妈跟前长这么大，没个到目前为止没个爸爸妈妈哄过一次，顶过一次嘴，爸爸妈妈说做咱就做，爸爸妈妈说不做咱就不做。完了以后嫁给了丈夫以后呢，咱就知道丈夫就是天，咱就是什么地，咱那个地咱也不敢当个那个厚实的地，咱就伯伯那个小地呗，听话照做，一直就走着这道。别人姐妹们都说做不到，我说做不到他得不到，就这么简单，咱也不要求别人，那有啥可做不到的，做到了就得到。20多年以前，就是别到谈婚论嫁的时候了，咱也不会搞对象，大哥给介绍的。我爸说是，就这个小伙子吧，个儿低点，一定是个好人。人好不好，人家爸爸说嫁给咱就嫁给了，就随从的丈夫就嫁给了张果了，嫁给了张总，随从的丈夫就来到了北京，来了北京后来能说我有福分，我也不知道福分在哪儿写的，大家老说有福分。刚来北京时候也没钱，租房子买个旧自行车，租房子当时我记得50多块钱买租一个民房，买自行车买不起新的，咱买个旧的，50块钱旧自行车买一个。俩人就经过这么多年这个摸爬滚打吧，我知道张总是人家有智慧有德行，咱也不会形容，我们就是一个啥了，听话顺从，夫唱夫随，他说朝东走我就朝东后头走，咱就在后面默默无闻的就做了这个，也没功也没劳，跟着就走了这么20多年，后来稀里糊涂的，我也不知道这是真是什么原因就走到了今天了。刚开始买自行车买个旧的买不起，买个旧的买个旧的，后来人家问我你们家，包括现在有人问我说你们家现在一共几个汽车，我会毫不犹豫的告诉我真不行，
我不会数这个座，我也数不清，我也不记，反正每天给我开哪个我开的哪个，没开的我就坐第一天也能到。刚才车是限号的，人家那个车那个车路上又没来不了，来不了我说我坐地铁来，地铁也能来，你看也到这儿。自主可开心了，就是这个情况，但是那个所以就是无求不要求的时候不见得不到，我从来没觉得我想要啥要啥没觉得，但是这个东西所有说是一定大家有个感觉，所有一切一切的不是你追求就能得到，你不求不是得不到，但是有一个啥，一定有修得到。我后来学了传统文化，跟着人家老师们讲这个传统文化，后来就一切的结果是凭得了，这个德是啥，各守各的本位，女人守女人的本位，男人守男人的本位，这个德这就是本分做好了圆满了，这就叫有德呢。其实这个女人 我也没学过这个德怎么做，但是我就把我这个20多年这个结婚以后这个生活吧，我就把我这个实实在在我这个过程中我是怎么做的怎么体验的跟大家就分享分享。其实我深深的知道，因为我没上学，不是个好学生，没文化，在这个做的过程中用词不当的，事情说的不妥的，对大家有不理想不满意的，我在这里给大家鞠个躬，恳请大家批评指正，谢谢大家。多多的包涵，因为我的人生跟大家可能是大家好多人看的都是这个不正常，不，因为我这个人到结果也不正常，过得也不正常，活这么大了，人家这个人做梦，那个人我活这么大没做过梦，不会做梦，刚走后做梦，每次做梦的，我说是你睡觉就睡觉，我们睡觉被睡着了比醒的都忙，那你啥时候休息？醒了睁开眼我就开始干活，我分不清啥叫做梦，而大家说的这个不正常，我都不知道到底是我不正常还是你不正常，反正我就是这样吧。哎，我这么多年就这个情况，然后这个其实我感觉到我跟大家有点特点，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个，就分享分享我这个如何经营这个夫妻，这个经营这个夫妻这个生活吧，夫妻之道吧，其实仅供大家参考，合适的大家学习，不合适的大家也就到这杆儿多劲，这杆儿多粗没听见一样，我就是这么做的，是给大家仅供参考。其实我们生长在一个大家庭，我们家是一个50同堂的家庭，我们家现在到目前为止过节的时候在我妈和奶奶的引导下，一个大家庭到现在为止家里头过节过春节过个生日呀上个佛呀，一般情况下得200多个人，大家都一起去生活，过春节的时候就是姊妹七个，我姊妹七个，我是个老六，过春节的时候这么多人都回去一起过，一直过到初六就在一起过春节，就在这个大家庭这个氛围的影响下，一直就在我妈和我奶奶的引导下，我就知道女人应该怎么做，就知道女人就是默默无闻站在男人的后头，人家那会儿都是女子无才便是德，后来我自己又悟出一致，女子有才不显不露才是真有德，什么呀，能下得了厨房，能上得了厅堂，咱们还能站在讲台讲课的女子呢，是不是？哎，你看回了家咱做饭，我可以这么不夸口说，我伺候不了任何人，但是我只能把丈夫伺候的满意，我虽然我的厨艺不高，我们也没经过培训，我也没学习厨艺，但是我知道丈夫无论走到哪儿，他肯定想着我做的这个饭，土豆焖面。哎，简单，但是有一个什么原因呢？因为我是去用心去体谅他的喜欢，只要你喜欢，我会开开心心的用我的爱心去做出来可口的饭菜，我就是下得了厨房，只要他喜
习惯了，真是那他走到，我真的是有一种感受，他走到哪里吃的多好的饭，他每次离家走的时候，他总会有一种感觉，哎呀，出去这个饭吃的这个也不舒服，那个也不好。其实我深深的明白，到哪个大城也不是高级厨师做的饭，回到家里不就是我一个人，谁都没培训过，做出来就那土饭，土豆焖面，炒土豆丝儿，他也是土豆丝儿。其实不管我做出啥，他就吃的满头大汗，觉得适合他的口味。再一个，其实我有一个什么感觉呢？水知道答案，告诉咱们每一个人，那个水在这个喜悦的状态下，它那结晶都是好的。当你在做饭的时候，在座的姐妹们，当你每天在做饭的时候，一定要心情开心快快乐乐的，发出那个磁场，那个菜和饭不放盐都是香的。全团的，你摆着一桌子佐料，你完了耷拉了个脸，发个脾气，跺个脚，你做出那饭，你给丈夫吃吃，他一个吃不下，吃下还得肚疼。哎，是不是？咱不用厨艺高，但是咱有一个心态、心情，用心去体谅他的需求，你简简单单做出来，他吃的都是香的，那就下得了厨房，这是女人的责任。完了以后，你说这个，我一直以来结婚这二十多年了，咱没有别的本事，夫唱妇随。其实是什么情况呢？咱就是结了婚以后就明白一个什么呀？自己时时刻刻的明白一下，丈夫就是天，自己就是地，天行地才能宁呢，天不行地不宁，生的孩子都是撒旦头。你看，天是丈夫，地是太太。如果这个天每天发脾气，一回家看见这个不对那个不对，不是生气就是发火上，这个地也不安宁。最后这个孩子每天在这个恶性的环境中生长，这个孩子能聪明了。谁都是在快乐的状态下营造一个温馨的家，回了家其乐融融的。我三个九零后的孩子，五口人回到家里头，丈夫一定向儿子抱过去，爸妈我想你了，那他也开心，他也开心。这个孩子他咋能不聪明，他每天活得他郁郁快快，他做事咋能不成功。钱就是这钱，半个月一个月不到，儿子在人大附中上，现在初二，一个年级一个孩子，14岁了，男孩跳楼死了。昨天都为啥我今天讲起来，昨天了他妈领了30多个，我儿子跟我回去，昨天晚上跟我聊，妈可恐怖了，今天学校这家长领了三个女人，一个比一个胖，30多个女人，校长办公室围坐的，和校长要孩子。我说什么原因孩子就跳楼了？第一，他爸和他妈离婚半年了，孩子每天心情不愉快，到了学校老师让干啥不干啥，跟老师逆反，跟老师对立，老师一看也不听，老师也批评，孩子家是背书包回家，12楼跳闸牺牲，他妈完了找校长。其实这个我完了说，我说这个跟校长有关系没关系，其实更多原因还在母亲上。为啥说是推动摇篮的手是母亲的手，推动世界和平的手也离不开女人这块。其实女人在这个世界上是社会的和谐，世界的和平，女人的责任是太大。咱们姐妹们，别把自己当回事儿，也别把自己不当回事儿。你不当回事儿的时候，你别以为没有责任了。这个社会没有明理的女人，没有守本分的女人，要出现的乱状太多了。孩子跳楼的时候，我感觉一定是妈妈失职。所以在座的姐妹们，任劳而作也一定要踏踏实实的，从今天开始好好的去学这个圣贤的书，按这个咱们老祖宗的教导，做一个守本分明理的好女人。放明里的好女人，可以忘子忘夫忘家，这个是财富也有了，孩子也成了正邪了，丈夫也成了企业家，这就是忘三代女人。如果一个不明理的女人呢，把一个家族一辈子不利，这个女人责任太大了。
胖。其实跟大家不瞒大家说，我这个人耍的是安全话，绕绕绕，今天跟那个仓颉下了班来这儿，足足走了四个小时。这个地铁呀，这个汽车呀，倒腾倒腾倒腾了，我一头发倒腾了四个小时，全玩倒腾了，大大。我都不觉得憋性的挺不容易的，下了班毛不死赖的就跟走走到这儿四个小时，没喝水没吃饭过。其实咱就把这个简单的经验跟大家说说，所以姐妹们任道而重也，咱好好做一个明理的女人，别做那个狮子的女人。也是还有一个是一个啥，别把自己当回事儿，啥情况。现在是好多的时候女人认为自己很了不起，啥也能干。我在清华报了个班，那年几年以前了，那个张总那会儿说是我的气质不够，说我的管理能力不够，又得我个企业说你得到清华报班去打造打造你的气质和管理能力，花了26800块钱去完了。那个班里头上女企业家女强人班去了，去了以后我一看女企业家女强人，一个比一个有气质，咱分不清啥气质就知道人长得漂亮。哎，一个班四三个人，我知道人家穿的一个比一个好，长得一个比一个漂亮，开的车一个车比一个美，名贵。哎呀，我一去了，看的张牙舞爪的，我自己和一见了之后，男的胆儿也小，一见了真的有点腿颤。上了两次课，人哪是打造气质管理能力？我说是攀比谁会欺负丈夫，谁会谁压迫丈夫呢？啥情况？我最后上完两次课，最后一了解，43个女企业家、女强人，包括我在内，只有6个没离婚的。比较听话，谁每天回家丈夫给把饭做得好，没把谁的丈夫伺候得舒服，比这个的比丈夫伺候。哎呀妈呀，我说我活这么大年了，这么大年多年了，没见过这个丈夫会伺候太太。哎，我真没听说过，没见过，咱这个见识短，真是没见过这个丈夫会伺候太太回家给做饭。我跟大家说，结婚20多年了，张总不用下厨房，可这就简单的了。张总所有到目前为止，结婚前以前咱不知道，结了婚以后到目前为止，衣服一件也没洗过，包括袜子一件也没洗，一件也没洗过，那皮鞋一下也没擦过。咱认为那啥，那是女人的责任。想着今天要换啥衣服，从里到外要换什么衣服，还得多量的放那。后来发现你要按你的思维给人放那，人家不喜欢穿不到位了。后来里面的衣服每天叠的板板放那了，内衣袜子什么都放那了。内衣是每天问你今天想换点啥衣服，拉开柜子你要哪件，我给往出拿哪件的换，就这么奇怪。人家强女强人女企业家，人家比啥呢？丈夫给人家回家去洗衣服用衣服去。我说我丈夫我不估计分不清啥叫用衣服的用点，这放在跟前不认识。哎，真的就不做这事儿，咱就知道男主外女主内，在家里头的事儿就是内嘛，咱那是女人本分的事儿，做好咱是应尽的责任，做不好咱就失职了。咱这个太太失职了，这还叫啥太太？对不对？咱不能失职，咱就把咱本分的事儿做好了。回到家那时候，20多年前以前，回到无论3个孩子的时候，无论多晚，我哪怕晚上我哪怕是孩子都睡完觉以后，我曾经我自己回想自己，有的时候真的特别忙的时候，洗完了衣服半夜能到了3点。12点以后他们都睡得安安静静的，孩子小的时候白天还忙着配合丈夫做点事业，晚上回去收拾屋子洗衣服洗的，半夜3点了，等自己把屋子收拾清理，把家都弄好了，把衣服都弄好了，一看已经到不是昨天了，是今天了，凌晨了，3点了。
就这么个习惯，觉得那是我的本分，如果我做不好，我就不叫女人，我就不叫太太，一路就这么过来。但是我有什么感觉呢？大家都说你挺不容易的，我说我活得再容易不能了，我一点都没觉得苦，一点都没觉得累，就觉得挺开心的，有这么多人能让我伺候，多开心。有时候现在经常出去讲课不在的时候，我要活少的时候，我自己觉得无聊，我说这没事儿干的多无聊呀，能不能再来点别的事儿做一下，就不是个做的人，就觉得自己就踏踏实实做自己本分点事儿，咱做好做不好咱就用心用咱的态度去完成咱自己应该完成的任务。所以这个耐家里头的事儿，不瞒大家说，女人对我来说，我的价值观里头就是什么呀，家是最宝贵的，丈夫是最尊贵的，完了还有啥呢，女人最应该完成的责任是什么呀，最应该做好的就是把自己的儿女教育成孝子贤孙，你把这几个活你做不好，你挣再多的钱，再大的女强人，最大的女企业家，我不崇拜，我也不准备让花两万六千八去打造成那样的人。情况人家比这个丈夫伺候完了以后还比啥呢，比谁有几个情人，哎呀丈夫伺候的那么好了还要找情人，我就听这些人聊比谁的情人有本事，在哪什么级别，几页赚多少钱，还比情人，哎呀我一听我说呢，哎呀我这模样没人要，别说情人，我这辈子有个丈夫要我都知足的不行了，我还有情人。我说时时刻刻我跟张总说，我说不管怎么样，这个你交代你的事情，不管做的你满意不满意，但是我一定是百分百的尽力去完成你交给的事情，如果这样的结果还不是你要的结果，我一定在不断的努力提升，我就不断的去让我更有能力能把你伺候的越来越满意，如果这一辈子伺候的你不是很满意的话，如果有来世的话，我还会踏踏实实的去，踏踏实实的去到你身边，不断的去辅佐你伺候你，什么时候到你百分之的满意，我这个责任也就知足了，我这个态度，我就是这个态度，我一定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嫁块石头我就抱着回，我绝对不会比情人啊，而且我会尽心尽力的让你满意，你不满意我把张总的批评，每次让我去指责我，我经常去无限的感恩心去感恩他，我说没有你这二十多年的批评指责，没有你这么去支持去关怀我，去我没有我的今天，二十多年以前我啥也不是个啥，我爸没有我大三出的傻力不得的，我爸说就他吧，就他就这个小伙子，我就跟着这个小伙子来了，如今我到现在为止，哎呀这个好像是别人羡慕说你啥也有，又有儿子又有女儿又有父，又有儿子又有姑娘的，我说这又有儿子又有姑娘那正常的，谁家也有儿子有姑娘，我妈生了九个孩子呢，比我多得很呢，也没觉得自豪嘛，对不对，而且都是别人对我的感受什么呢，谁都达不到你的心态这么知足这么幸福，而且那个家庭里头那个真的是谁要是说是对我来说是你还想要啥，我真的我觉得啥都有，真的知足，啥都好，丈夫好，家庭好，事业好，孩子好，都是挺知足的，但是说是我觉得我就这个态度，为啥说态度决定一切，女人的态度一定摆正，比情人呢，人家比情人，我就是这么个想法，哎呀我说这不能，还有一个啥呢，人家这些女企业家女强人啥情况，下了课以后人家都干啥呢，唱歌跳舞，完了以后还健身房，完了以后还有一个项目是打麻将，我就听人家聊嘛，听人家聊跟你说，我自己跟自己跟这些人一想，我说我长这么大了，唱歌没唱过，五音不全，没学会，不会跳舞。我说健身房，健身房，据我了解，健身房是干嘛的？花着钱去买出汗。我说我每天一分钱也不回，
个不花，我回到家里头就伺候家里头所有的人，我的汗也出呢，这个活我也不干。哎，就这个情况吧。然后打麻将，咱也不认识那些东西，咱也不会扑拉，咱长这么大也没扑拉什么东西，就是这种人。后来这就是我说是，我跟张总回去就上了两次三次课，我跟张总回去就聊天，我说这个26,800去了，配着我去打造气质，打造气质，培养我的领导能力什么？我去了两次，我觉得其他的打造不了。我去看，我看这去了三次，能打造会，能学会什么呀？能学会怎么回家闹离婚了。我说这个思想跟那些女企业家、女强人不在一个频道。我回来就跟张总说，我看我说这个气质和管理能力，我看你别打造它。我跟张总说，我说这个气质来源于哪？气质来源于一个人的爱心。对，只要我的爱心不在那，我的气质就在那儿放了。我说这个管理能力我也悟明白了。不用学管理能力，只要我的爱心大，我把我的员工就当自己的亲弟认为，我把员工的父母就当自己的父母，我把员工的孩子就当自己的孩子。我自己能力不大，但是我用心去为他们着想去，我的管理能力就成功了。所以我也是这么多年来，就这个企业交给我以后，我也没打造的管理能力，我也没做什么规章制度，也没打卡，没划走，我公司做到这一年做好几亿的业务，我也没有规章制度，我也没有什么管理能力，企业照发展不误，员工就是自己清理认为，从来没有什么规定。我跟大家说，大家也许不相信，我们的员工到目前为止跟了我们来到北京到现在跟24年了，我们没定过工资，没定过休息日，根本之间就不用交流这些问题，你满意就是最好的满意，你到年度的时候你想拿多少钱，财务你就拿，你我有个汽车你可以，你有你汽车可以，我有楼房子你可以开楼房，交了24年没讲究过这个，这也不用管理能力，你把他当做你自己，他就把你的企业当做他的企业，他比你都用心做，这就是管理能力，就这么简单，这企业就做成了，还要到26,800去打造管理能力，不用打造，我那企业也做了。所以后来我跟张总说，这26,800花了就花了去吧，我看咱先撤。这个呢，管理能力和这个气质，咱不打造了，咱回家自己修了，修修咱这点能力。后来才发现，其实真的是这一个女人，如果为啥说这个女人别把自己当回事儿，无论你有多大的能力，你有多漂亮，再有本事，回到家里一定低低矮矮的，做一个踏踏实实，做一个好女人，大家。我其实我这个我自己的思维价值观，我觉得一个女人其实把这个重点放下了，大家放在第一位，把丈夫的尊严、丈夫的面子放在首位，把孩子教育好了，我就把这三个做成了以后，下一步的工作，我的事业其实等于啥了，你把本位做好了，你的本分做好了，其实你相对来说这个人就做，当一个人做好了，你的事业再做不带做的就成功了，这是我20多年的经验，我就这么没能力，我这个企业交给我丈夫也真的特别放心，我不用什么能力，那个是那个业务转就转回来了，那个钱转就转回来了，那不用搞什么，你把人做好了，这所有的财富都是修来的，不是用技巧和方法挣来的，挣不来的。你只要男人把男人的本分做好了，女人把女人的本分做好了，其实就把传统文化的孝悌忠信礼义廉耻了，各守本位，剩下的事情都是一顺百顺。你想不到的好事，人家都说心想事成的，在这个过程中，我自己有个体验，从来都没想过的好事都能成了。咱不会想，其实没想过那些好事都能成了，真是。要分得分，要与得与，每样的东西你想要的好事都能得，所以不要给姐妹们不要再啥了，这个财富你不挣家里头也少不了，你挣家里头也多不了，一定
为主，所有的外边的事儿，自己没把本分做好了，千万回头反过头来去做本分的事儿，别急火马烂的去做企业女企业家女强人。其实最后我发现了一下，女企业家女强人43个只有6个没离婚，剩下那几个在这种过程中生活，翻过头来看的时候，一个比一个痛苦，一个比一个不幸福。啥情况呢？我现在把这些人，我都现在后来我传统文化学了以后，我翻回头，当时我撤了，我怕把我感化成闹离婚的人。后来我学了传统文化了以后呢，我就又去感化，我跟这些人都联系到，我让他们去明理看传统文化光盘，送光盘送书，我一个一个去慢慢去感化。后来现在好多人都有变化，真的是离了婚想复婚的有了，想离婚的不离婚的也有了。对于有一个挺麻烦的人，我给书给盘好多次感化不了，离婚4次，儿子一个爸爸，姑娘一个爸爸，第三个没孩子，第四个大家都在闹离婚，一共没活50岁，4次的婚姻生活。哎呀，我说这是个重点，一定要感化了，感化不了在社会上都还得创造多少危险分子了。在这个过程中，一路我看到这个危险分子都做啥了？他离一次婚，完了以后一分完了以后，他那个整那个男的还在社会上学么别人家的女人，那叫什么？那叫特种部队。然后还有一个啥问题？他生出来的孩子，儿子没人管，姑娘没人管，而且那个没人教育的孩子价值观都有错误，上学不好好学不可怕，可怕的是净干些违法违理的事儿，不是早恋的，就是一般的，不是在社会上头，反正是咱想不到的坏事都出现在这个离婚家庭的孩子。哎呀，我说这叫社会的特种部队呢，我就感化了他。这4次离婚的人送书，他说我是另类。我实际心里头是不知道你另类，我另类。国家规定一夫一妻制，一个人只能结一次婚，你结了4次多了，那我是另类。我给他送书送他，他说我叫另类呢。我说其实我心里面的我不另类，你另类。完了不行，看着这些书也说这讲迷信呢，看啥也说也说不懂。我后来我说我要不把你感化过来，我这个骨子我姓骨，到我的骨子，我从骨子里到我的血呢，我这些啥也不干了，我感化不了你这个特种部队。他离了婚以后，打完架以后，还得到处到，他到那个岁数了，他再找的都是人家有家庭的，不破坏另一个家庭，那个不是在社会上搅乱了。其实一个家庭不和谐导致的社会的不和谐，社会不和谐是一个人好不算好，大家都好才是真的好的。这特种部队人必须得感化过来。在他这个过程中，我见他这个周围好多人，因为他们这些不法分子，家庭又不和谐，孩子又犯法，其实离婚率就带动犯罪率的呢。孩子没人教育，在社会上都做违法乱纪，做烂事儿。为啥我的4项基本原则他们说我懦弱呢？有没听过的，我给大家再说说我这个懦弱的4项基本原则。我4项基本原则什么？第一，打不还手；第二，骂不还口；第三，逆来顺受；第四，坚决不离婚。说我这个女人懦弱，一天肯定让人欺负她。咱俩今天看到了，这红光满面的，这算让人欺负吧？这个，对不对？啊，大家说当我是欺负我的人，当我那么优秀呢？根本不欺负，只有爱没有欺负。你这个打不还手，骂不还口，这是一个人的态度。你的价值观里头，其实大家有一个感受，如果对方真的去打你的时候，你不打他，他打的你多，反正你打他比他打你多，大家反应反应。后来人们说我是大智若愚，大愚若智，我也分不清。反正人们都说是我这个做法是对的，我自己很明白的。如果他在真的是打你的时候，你不回你如果不还手的时候，是不是只能打一下？如果你还手的时候，是不是你可以哎无度式的无度下的打？你说你智慧还是我智慧？打不还手，他只能打你一下。大家谁见过不是
还我，他要全尺度打你们妹妹吧？那有毛病了，神经病了，对不对？这个方法最高明了，人们的尺度是打不行，他打我一下，我必须打他三下。对了，我说他打你一下，你打他三下，他还会不打你九下？你们这个架子小小架，天天有大架。没人，最后你们俩一分手一离婚，最后只要有这个态度的话，跟谁都是这种合作方式，到哪都是这种价值观。你就打算打一辈子，我看你这个生活幸福还是我这个生活幸福，反正我就本着一个打不还手骂不还口，最后打也没人打了，骂也没人骂。你来说说哪有那么多你呢？知足常乐，凡来到你面前的都是你应该得到的，吃苦了苦享福，还把福都想完了，都撤啥了，你还老了老惦记这个享福呢？那不是苦，来到你面前都是应该的，那是必然的。有这个态度去过自己的人生，过得挺幸福的。再上回头还是咱们讲这个四个这个特种部队，这个我一看我已经下来了，现在我把这个特种部队领回了家里头，我说我一天不行，两天不行，我一个月我就把你感化到拉到我家里头，坐在那沙发上，我给他摆着水果，倒着茶水，他懂文化社会教育那个改变命运的光盘，我就开始给他看，看着我说我你看我也不离婚，我得配合你这个心态和你的状态。一个小时不管用，两个小时不管用，第三个小时的时候，眼泪突那往下流呢。他这个眼泪一流，我这个心里头踏实了，自己感觉到管用，留下了忏悔的眼泪，知道自己错了。当一个人真的知道自己错的时候，幸福大门就打开了。别认为自己都是对的，天天认为，为啥我经常跟人说是自己有一个什么人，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天天睁大自己那只眼睛看丈夫的优点，欣赏丈夫，尊敬丈夫，崇拜丈夫，表扬丈夫，赞丈夫，睁大眼睛你看他的好处，你才能这么去做。闭一只眼睛干嘛呀？闭住自己的另一只眼睛，每天去反思自己，我又做错啥了，我哪做的又不到位了，我这个说话的声音是不是又高了，对你们的感受又不好了，低了我怕大家听不见，这是我的想法。其实女人要有什么呀？柔弱、谦卑、低下、安静，要有这个特质，不要像咱女强人、女企业家的张牙舞爪的看到下头，自己好像一扑拉手能把天给都给能挡住的，最后扑拉扑拉把这丈夫给扑拉好了。其实就这么简单，其实自己优秀不优秀？优秀，挣的钱多不多？那比呢？那比的挣的钱，咱想不到钱那么多，能力大大大，没有他办不到的事儿，啥都能办到，那可能呼风唤雨呢。挣的钱那就会太多了，但是翻过头来自己想想，丈夫扑拉好了，孩子翻回头来，你看孩子教育的是自己想要的结果不是？你是不是能拿钱买回来？自己挣了几个亿了，能把孩子已经到了那种程度了，能买回来。我最近接触了一个什么情况，也是一个家庭离婚了，孩子今年才23岁，刚刚让判了10年，他爸去找我们跟我哥打过，你要是能把我孩子这个判10年减刑或者放出来，我立马给你500万。我心里头想，你把你的500万拿回去，放出来也是社会的一个定时炸弹，还不如在里头改造改造。你说这钱赚了以后，你这些东西都没做好，真的幸福了吗？500万，你拿5000万你买出来，你还他已经把价值观都扭曲了，卖出来你又有何用？所以说，姐妹们，一定把这份责任担起来，知道自己应该做什么，不应该做。咱做过企业，咱做下得了厨房，上得了厅堂，但是一定有个重笔先后。把那里吃好了，把家煮好了，把这那里的事情一定打理好。丈夫不容易，咱现在咱知道现在这个社会竞争无比激烈，这个物欲这个价值观太强烈了。这男人我自己想，这男人都像上吊的马一样，自己也不管自己越不越狱，不管自己是不是千里马，每天把那
马腿一跑，别往前跑，都是这种情况。没办法，他们也不容易，男人更难，要理解男人。男人最怕的是什么了？男人应该是在经济上头去多付出一些。男人最怕的时候，到家里头人要钱的时候，他拿不出钱的时候，他是最低落、最没面的时候。让他们，咱们把后方的工作做好了，让他们去在经济上多做点事，回到家里头就是一个温馨的港湾。无论他走到多远，他都想着这个家，回到家里头就是他放松的地方，开心的地方。这是咱们女人要的。如果回到家里头，现在等于是什么呀？这个倒位，这个女人，这也说是让男人回到家里头做些，那就是什么呀？阴差阳错，倒错位子了。男人做家务不适合他那个心性，女人去外面非得打拼的世界也不适合他的心性。那自古以来自然规律就造就了，公鸡就得打鸣，母鸡就得下蛋。你非得说我就母鸡，我就要打鸣，我就让公鸡去下蛋。大家试试哪些公鸡都下了蛋的鸡蛋，不知道有人吃没人吃。所以说自然规律上帝已经给造出来的了，咱们按照这自然规律各把各的事儿做好了。女人一定一定的放着，把教育孩子千万别放着。无论咱有再好的事业，能赚再多的钱，咱把咱的责任承担起来，教育好咱的下一代。家庭的和谐就靠一个女人去赚。女人要有什么责？承上启下，和风化雨，家里头人所有人的幸福，所有人的不开心，都靠着一个女人去和风化雨呢。现在的女人不是和风化雨呢，现在的女人是可怕的，小事挑不大，大事让她更大，闹得鸡犬不宁，家不宁，孩子不宁，最后这个社会上这个情况。所以咱们女人要把自己这个特性，要像水一样的柔顺，随便就着，人家是方的，放到方里头咱就是方的，放到圆子里头咱就是圆的，放点糖咱就是甜的，放点盐咱就是咸的，随弯就转的。但是别把自己，又说自己这个水就没有过，滴水还可以穿石呢，那力量大。别以为自己无能，能力可大，但是一定把这个柔软这块你得表，一定得表好。像大地一样，大地有什么特点？大地就是无条件的接纳任何，而且是什么呀？把自己放空了。你自己不放空了，有自己的自见的时候，男人是天，给予你什么你就接纳什么，无条件的接纳，别有自己。为啥我说最，我自己后来曾经讲，最高境界的爱就达到什么了？无我、无私、无求。这个我跟大家分析分析这个无我、无求的时候，我自己在这个过程中经常是啥情况？人家经常人家会问我你喜欢吃啥，我想了半天我就想不出来我喜欢吃啥，最后我自己在这个生活中我一分析，丈夫喜欢吃的东西都是我不爱吃的东西，他们喜欢吃剩下的东西都是我爱吃的东西。比如说吃萝卜，这个萝卜他吃爱皮我肯定不吃，他吃完皮剩下的馅我吃，这个东西他爱吃的东西他吃的心里他吃了，他不吃的东西我都爱吃，只要是剩下的东西。每次做饭我这么多年了习惯了，在家里头做饭随着性子，大家都吃，吃完了以后一开始是做，吃完了以后剩啥我吃啥啥叫，吃多了也行，吃少了也没问题，就这么个傻里泼到多少就自己就没有那个要求。说哥，大家说实话，今天这个饭都喝啥喝我从来不会挑剔，他们喜欢吃他们说好他们天天吃，今天少了你们吃饱了，没有我今天有啥剩的吃点啥，没有我不吃我也没感觉，一天不喝水没感觉，一天不吃饭也能过得去，这就我就自己有感觉什么了，到那个无我的状态。但是只要感到他们开心他们高兴，我天天都是开心的，天天都高兴的，没有烦恼。如果在这个过程中做的他们不开心，看着他们今天的饭吃的不开心了，不然自己就反思自己，自己做的什么不到，他们不开心自己能反思的，只要他们开心自己吃啥啥叫。你像包括他们那天笑容，那天跟张总去那个蚌埠
徐州那边平原一个地方蹦过，他们叫我一块坐那个火车去的，坐火车去上海。我家里头拿着芒果上车坐着吃芒果，我把那个，其实我自己是一个没感觉的人，我把那个芒果皮蹭蹭一扒，把芒果皮就吃了，剩下的芒果人就给了张总吃了。他们说奇怪，你咋吃皮他吃瓤？我说不是正好分配开了，他吃瓤我吃皮不是挺好的？他说你不知道那皮不好吃，我说我吃的挺好吃的，没觉得不好吃。这种感觉自己就是一个重，其实说是真的是那个好吃不好吃是东西的问题啊，一个人的心态的问题。吃那个无公害的，吃那个，其实你都吃无公害的人。你每天一睁眼一抬头看到公公婆婆不对，一睁眼看到丈夫的不好，一低头看见孩子的不好，你每天看到所有人的都是不好，不是那就叫收脏。其实你吃东西，你觉得这个苦了那个甜了，你觉得对身体有公害呀，有农药也不好，然后自己每天看着别人的不好，你收了脏以后，你知道那个对人好不好？那个对人更不好。我跟说，其实一个人当看每个人都是好处的时候，他吃啥都没有问题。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这个感觉？我可发现了，大街上那个，我曾经见过，我小时候上学就见过，有一个老家那块有一个有毛病的，大脑不清醒的，一天大冷的冬天不穿衣服，大街上跑的边边边跑的，接起垃圾桶的东西天天吃，活到天到天天天活到80岁了没毛病，那都吃的东西有关系吗？心态好，心太大了。你每天看到这个不对，这个不是，这个不对，你每天吃人生你也要得病。大家反思，反正是不是过的？哎，你吃苹果你就洗，使劲的洗，把那个皮洗下来，你吃那个玩意儿。我跟大家说，我吃苹果多来吃的，我把胡子都吃了，就留一个杆儿。因为啥？我就说在哪儿？我说那剩下那个胡子往哪儿弄？脑袋上弄去，吃肚里头消化得了。没毛病，你别笑，这是40多年身体发展到目前为止，他们老说是那个高这个高，我说我啥也不高，就是个儿。一个人稍微高点，没高的地方。跟大家说呢，大家我说不管别的幸福，大家说到目前为止，在我的记忆里要想起至少有10年到8年了，不知道药是什么样的，不知道药喝什么药，什么药，药在哪儿不懂的，就吃个苹果核梨核长大的，吃芒果皮长大的，没吃过药。你说这东西的话，还是你看那个回家那个吃苹果洗苹果洗了皮不行，洗完了以后还要什么别泡完了还得削了皮，没吃找了那么多麻烦，还在当时还觉得不是孩子不对，当时没给洗净还喝的，最后吃苹果吃就吃那点，洗了那么干净，最后我发现这43个鱼鳍女强人最后啥至少有一半除了歌厅舞厅 KTV 什么什么健身房去完以后你再打电话问，至少有一半的人在哪儿呢？中药店抓点中药。决定结果呢，我给大家证实，吃啥啥香，吃嘛嘛香，大家肯定没吃过，我真的不跟大家说，肯定最多的。后来我那时候其实没感觉，当时坐在那个火车上头，有一个一块人就看了就心急的不行，还是个芒果皮也能吃，我说这个吃的还真的特别香，而且我告诉你们，这个芒果皮的营养比芒果仁的营养都大。其实我从来没讲究这个有没有营养，我只知道这个芒果给丈夫要吃人的时候，这个皮剥了一下总不能把它扔了，放在我肚里是消化，有营养没营养咱先不考虑，就做了这个工作，就这么简单。就这种情况，人家没把人家跟他问我你喜欢干嘛，你觉得我说丈夫喜欢干啥我就喜欢干啥，丈夫最高兴的事就是我最高兴的事，他开心的事就是我开心的事，这就叫啥？这就叫无我状态。不是咱说夸你，其实就这么简单，他高兴你才能高兴的，天和地才能宁，天不和地不宁，他每天他让你操纵你非得操心呢，完了回来以后两个人你急眼我自拉脸的，你能高兴
所以说就是一个配合，配合好了就是一个和谐的家庭，对不对？这句我跟大家在分享这个情况，其实我也没能力，我只知道我啥也不是，我就听话照顾，你好我好大家好，你不好我也好不了，我就一个短的，得水土也是，你买粮你买一堆粮。而且我跟大家说，这个我现在越来越感受，做生意也不用技巧，不用谈判，根本就不用谈判，不用技巧，你记住跟谁做生意，你决定，你满意，你满意按你的做，赔不了，时间长最后利润都在你这儿，你满意跟你做，大家都满意的时候，你是最满意的一个人。我这么多年都得出去，我既不会谈判，我也不会跟人吵架，我也不会谈生意，最后生意就做成，最后利润都来了，哪来的？你满意我才能满意呢。你第一思想先说你满意，你想的太远了，跟做生意去做技巧去谈判挣钱，你连你身边，我自己就琢磨这些姐妹，我说你好好想一想，你能活你一辈子，就说你活60岁也好，80岁也好，你充其量跟父母在一起生活的也就20多年，剩下的时间你都跟你这个丈夫在一起，那好多年了，而且是白天晚上24小时就跟都在一起，你为啥要老找他的毛病？你为啥要不欣赏他呢？就是人有一个女士跟我说啥，我说你就看他的好处你就高兴你就幸福了，你告诉我啥，我丈夫一点好处也没有，哪有个好处呢？哎呀，我琢磨了半天这个问题挺严肃的，我说我后来我自己说，我说那你真够厉害，你丈夫一点好处也没有，一点优点也没有，你就有那么大的魄力就嫁给了他了，你好厉害。你说他丈夫有没有优点？有，他结婚以前肯定看的都是优点都是好处，结了婚以后就换了方向了，净找毛病，其实哪有毛病。我跟大家说说这个毛病的一些话，我刚刚张总结了婚以后，我们家的人都是这个个儿高，我爸1米8多，我妈1米7多，剩下我们孩子1米7以下的人没有，张总反正在我们这个范围内好像算个低个儿。到目前为止我也不知道张总的个儿到底有多高，低不低我也没感觉，但是张总自己有感觉，每次到我们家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吧，张总老师不往人堆里站，因为站在人堆里他一比就比错，他自己有感觉，我倒是没在意，他老是站在那个旁边离大家远点，他就老是。后来我就发现这是个问题，后来我就把这个价值观改变了，我就跟张总说的，我说我告诉你，浓缩是精华。我发现一个问题，发现一个真理，我说你看这邓小平多低呢，人家中国人是邓小平主席给咱们改革开放成立的，那浓缩是精华，我说潘长江个儿不高，那了不起呢，那竟敢大声，我说你这才是精华呢，浓缩了都已经，我们这5大3粗的有啥，我就跟张总就这么聊，我说我们这5大3粗的有啥呢，就是买衣服的时候扯布，买衣服的时候做的时候多费2尺布，你这才叫精华呢，你这是最优秀最有能力的，你得看，其实那叫缺点叫优点，当你欣赏的时候它就是优点，它就是精华，对不对？大家的是不是有的时候就是那个现在的咱们姐妹们都说是大眼睛男的喜欢，其实我跟大家说了，靠着姿色去勾引一个男的是，不管你长得再美再棒，你眼睛再大，最多充其量时间6个月，6个月以后我告诉你，大眼睛他就会告诉你，大眼睛不聚光，小眼睛聚光。你要是靠姿色去做取一个男人的心的时候，你白皮肤他告诉你白丑黑美丽，你这个绝对是这样的，没有好坏，你欣赏他就是好，你不欣赏他就是坏，所以说是看丈夫的时候，所有的你就用你的价值观改变，欣赏和尊敬和驼背，丈夫是最伟大的，丈夫是最优秀的，你心情也愉快，丈夫治好也过来，就这么过程的20多年以后，永远都觉得你行，你真行，你一定行。刚开始讲这个传统文化论坛的时候，第一次讲完了以后，都说是张罗的普通话说的不标准，什么什么这个。回来以后说的最好，普通话，我说他们说不标准，甚至是比做那个新闻联播的广播员是有点差，但是比其他人还是好好多了。
其实有的啥呢，一定要发自内心的去尊敬丈夫，崇拜丈夫，努力丈夫，丈夫就从无到有，从真的，你当你真的不断赞美他鼓励他的时候，他就成功了。任何事情都是大家我们走过这个过程看到了这个结果就是出来了。人家说是成功的男人背后一定有一个成功的女人，其实我知道我并不成功，但是我发自内心的告诉丈夫，我无论如何我不在你这个跟你结合生活过程的，我永远都不做你的半小时，我永远能做你的垫脚石，我只做你的垫脚石，不去打击他去。而且这个我还有一个体验，这个女人不仅就是在这个对这个外在的这些去关心去辅佐丈夫去，最主要是在她心灵受伤的时候做她心灵的安抚剂，就是她在她有她的不愉快的时候，她不开心的时候，有些事情受到打击的时候，一定会告诉她，上帝给你关谷在山窗，一定会给你开大天在山门的，无所谓，未来一定比这个还要光明，一定在他方面的时候让他开心，让他在他骄傲的时候你要干嘛呀，骄傲的时候你就往后坠一坠，低调点吧，不要开，自己没事。但是这些话要怎么说呀，一定是在没人的时候，和颜悦色的时候，不是说是三从四德，说从上不应该不应该从，现在的姐妹们都认为不从，丈夫哪是从的，丈夫应该从女人，但是我的价值观里头，从小在家从父母，嫁给丈夫从丈夫，从丈夫从婆，从丈夫从，但是他有了不足和缺点的时候，咱应该不应该去指出，应该，但是得分场合分地方，作为一个女人一定要给足丈夫面子，丈夫有了面子才有足够的自信，丈夫如果你把丈夫的面子丢尽了，你自己的面子也没。还有好多时候我观察好多时候什么情况，作为一个太太经常犯什么错误，在孩子面前去批评自己的丈夫，数落丈夫的不好，这是我认为这是最不聪明的一个女人做的事。一个孩子如果他不尊敬不崇拜他的爸爸的时候，你想想这个孩子会不会尊敬你这个妈妈，自己埋坑吗？我这么大了，我家姊妹七个，我在这么在我的从小到大，我妈从来没在我们面前说过我爸的一点不是，说我爸没有错误，我就不信，我爸不足肯定有，错误肯定有。还有一个是从来都是家里头有吃的时候，我记得当时很小的时候，我们家穷，吃鸡蛋的时候，我们姊妹四个分一个鸡蛋，从来都是给我爸留一个鸡蛋，不管多少回来，肯定有好吃的给我爸先留。在孩子们面前啊，从来没说过不是。当这个孩子们尊敬这个父亲，崇拜这个父亲的时候，他对这个妈妈是不是也特别尊敬？是不是也不会跟这个妈妈去顶嘴去？但是现在的姐妹们，我发现好多人对着孩子数了丈夫。我丈夫这不对那不对，没出息了，就说你这些话，其实最后孩子对父亲不尊敬的时候，孩子立马就会逆反这个母亲。所以说是这个一定要互相去配合，这些事儿做丈夫的一定要在孩子面前告诉妈妈优点，妈妈的好处，做母亲的应该告诉孩子丈夫的好处优点，又不是可以互相加美的。而且还有一定要掌握一个尺度，无我经常把握这个尺度呢，无论有多少事儿，有多少人去谈话的时候，千万要分明这个主旨。作为一个女人，不管你知道了什么，听到了什么，咱不是什么都不关心。人家掌握这个什么呀？人体结构就是什么呀？两只眼睛，两只耳朵，一张嘴，两只手，两只脚。这个结构就告诉咱们每个人应该掌握一个什么呀？多看，多听，少说话，多干。尤其女人掌握在男人谈事的时候，咱们用心的去听去观察，绝对不要在人多的时候去自己去说自己什么什么什么的，比丈夫的建议好，自己有什么建议，这样我觉得给丈夫的面子也不够足够大，自己把自己写的要高的话，这个男人是有压力的，一定要掌握。反正我在这个过程中认识接触过的人，无论在什
么时候丈夫跟在公司也好在哪儿也好谈事的时候，自己该听的听，该了解的了解，但是绝对不要去参与去，不要自己去老觉得比丈夫都能长，比丈夫都聪明。但是你这里要听，掌握完了以后怎么样，我经常说是下来以后听完了以后，在没人的时候跟丈夫往往要隔靴夜色的要说什么呀，关于这件事什么什么什么情况，我也有一个小小的建议，你把你的想法你的说法你就跟丈夫去交流一下，交流完了以后就告诉丈夫仅供参考。这就是做女人，我该发出是这个配合。现在这个社会就是到了什么程度了，所有的事情女人就都掌握了，完了以后还指使的说这个男人这个不行，再干不了，这一栏和那个干不了，这个干不了，这导致了这个现在的结果。我这个两年多的时间在全国各地讲这个传统文化，见过的这个现在的事情太多了，这个女人出现这些，好多好多的现在这些女的，真的是自己觉得也挺优秀，我也看得挺优秀，但是什么情况？这个丈夫是无论如何我不要了，我就跟你离婚。这个女人，这个男人不跟离婚的时候，自己觉得可了不起了，当正的时候，这个男人下定决心要跟离婚的时候，那个女人真的就像那个霜打的茄子兜蔫儿。我现在基本上经常去接待这个电话，这个找的人时不时的去跟交流，这个啥情况我大家交流一下。在那个那个应该是在大连了，传统文化论坛讲这个传统文化课，有一个女士，我一看这个女士就特别有气质，特别了不起的女人，挺富态，坐在第一，从听课到结束坐在那个前排第一排，眼泪就流了个不停。我就观察到这个女人一定是心里头有事儿。其实我经过的见的这个女人也多了，离婚的也多了，其实我心里头一看她哭成那样，我知道肯定是婚姻出了问题了。下了课以后她就找到我，然后把这个事情就跟我就交流了一下，丈夫有外遇，就是这个丈夫有外遇，我说你逮着了没有，她说没逮着，正在准备逮。他告诉我，我说怎么你就知道了？其实咱心里不知道，当一个男人有外遇的时候，那个他的太太第一个敏感就知道，那绝对不要说是呆不呆的事儿。就是性，男人的女人的性不动，男人的身不动，男人和女人是一体的，他任何的行为这种就电波都能明白。你就从今天开始，你记住点，只要你的性运动做点没，对方肯定有感应收到，最多都是麻烦。千万别以为他不知道，那是都自己骗自己。他说明察暗察，已经肯定有了。我正准备把他带，我说你准备不准备离婚？他说不准备离婚。我说不准备离婚，那你就千万别往出带。带走了，只要你带走了，把他俩抱到床上的那一刻，就是你离婚的那一刻。我说你千万别往出带。完了以后，我跟他交流了一小时。后来这个女的是大连的，我记得跟我完了就足足的痛了两个月到三个月的电话。我把这个女的这个过程跟大家聊聊，这个也是我觉得也是一个挺有意义的。其实我自己心里头真的明白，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是一个女人，当她就是男人有外遇的时候，其实这个女人是最可恨的。都是咱这是关部门自己说的，不是骂人的那个有外遇男人的女人，我自己是这么感觉。你说两个人如果惺惺相认，彼此关心彼此爱的时候，他连一根针都插不进去，他哪能插进一条腿去呢？你就没有用心去体谅他去。然后他跟我说啥呢？说这个男人也很优秀，国家政府的干部呢，位置特别高的。我一看那个女的气质就不一般，财富也福报也挺大的女的。我说你，他又丈夫又找了是啥样，你知道吗？他说知道。我说比你有钱？他说没有。我说比你长得漂亮？没有。我说啥比你好？他说啥也没有我好。我说啥也没有好，他为啥找他？你找出来了没有？他说正因为啥也没有我好，我才是心里头不平衡。我说你还不知道你比他的短处呢。丈夫在你跟前得不到的，在他跟前得到的，就是你缺陷。你找到你的缺陷，你怎么去挽回挽救你的丈夫？
咱说我后来也都记了，挺优秀的，人家就是有外遇，人家天天也回家，但是回得晚，三点回来，两点回来。他说他不回家我睡不着觉，每天在家里头生气睡不着气。他两点回家，他一定你等到他，既然等到他两点三点回家，他就跟我说了，三点回家一定忙，等着已经等到三点了，睡不着，生气，在家等等等，等回来一定忙，一跺脚，四下子又别到哪，又找那个小老婆子，回来就眼睛睁这么大，就开始跟生气。我说你这不是自己给自己找坑没了？你发啥呢？你既然辛辛苦苦的已经等到了三点，你等回来的目的是啥？你为了啥要等？我说你知道不知道？等回来以后，然后还要发那么个大的火骂你。我说你应该怎么做？无论什么情况，这么辛苦等到三点了，回来以后赶紧的，滴滴的、谦卑的，就是哎呀，亲爱的，可把你累死了，忙到这么晚了，刚回来。哎，大家试一试，这个班真挺好。你不管。回来以后，你既然等回来了以后，你把你的状态平时调整好，开开心心的，哎，赶紧的过来弄双拖鞋，哎呀，赶紧把鞋换了，热汤热水的给他喝点吃点，对不对？这样做对，还是那个一瞪眼就瞪眼？你试着去，你丈夫有了外遇以后，你一跺脚，你瞪眼，丈夫是不是一看这情况，干头的酒还得到小老婆家去？你何苦呢？你等完了以后你招的赶紧我就交走。我说你先听我的，你听不听？我说你不想离婚就想离婚。他说不想，不想离婚。我说你想不想听我的？他说想听的。我听全国人都说呢，你是有智慧的女人。哎，他就跟我这么说。我说智慧不知道有没有，但是这不离婚就招我可真有呢。我说你听就按我的做，开始就跟我打电话。第一招我说等回三天以后，第二我就做。我先回了家里头，已经到了那个极致了。丈夫有外遇以后，工作也不好好的做，头不梳脸不洗，一天睡不着觉，脸也滑下来了，就生了气了，人不像个人样了。我说赶紧先改变状态，听我的。今天听完课以后，我就开始变成电话辅导。回了家以后，把家收拾的窗明几净，整整齐齐，把那床单被罩洗的干干净净，铺的血血乎乎的，把拖鞋换的整整齐齐，换了双新拖鞋。我就告诉我家先整理整齐，然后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到最开心、最快乐、最喜悦的那个最佳状态。他只要一出这个门，你当没事儿一样。我说丈夫，丈夫一丈之内是你的丈夫，一丈之内管他是谁的呢，别客气。哎，我就交走，他就按我的做。我说你要是想不想离婚，你听我的这么做。他就听我的，回去把家打扫的整整齐齐，厨房是厨房样，我都把那菜水果买的齐齐。他几点回来几点，想吃啥有啥，想喝啥有啥，最主要有一个开心浪漫的女人在家等着他，你必须做到这个。回了家以后，三点回来以后就硬了脖子，我说亲爱的，你可累坏了，今天外头干事儿挺不容易的，回来就热汤热水，又是茶水又是苹果，就给他吃。在座的姐妹们，这一招就别招，我告诉你们。还有一个，我跟你说，只要你们任何一个姐妹，你要碰到有外遇的男人，你别想别的招，你就只是大件的对他好，能多好尽量好，好的他就这么个好，就把他折磨死了。哎呀，回了家里头，你对他无限的好，他想吃啥你就吃啥，想喝啥你喝啥，啥都好，啥都开心，状态都好，使劲的对他好，天天把他折磨的，他内心歉疚呀。这一个啥呢？家里头和谐，外边他就有大方；家里头不和谐，外边就和谐了。因为啥？因为你有个竞争对手了，对不对？我就教他每天无限的对他好。我说还有一个，他说他跟我说的，丈夫给他拿回一个单子，医院的单子，什么肾亏了，不能怎么怎么这做的，都是过来人，我就把这个招待过来，给他拿回了单子。我说不要紧，肾亏有肾亏的处理方法，买个洗脚盆，我说你买个洗脚盆，每天给他回家闹药浴，给他搓脚洗脚。他跟我说买个电动的，我说还电动的，电动的，把他账户都电没了，还电动，人够了，别电动了。给人类也带来不少灾难。大家想一想，以前人家那个
写个家书坐那哈，用心的一个字儿一个字儿写个家书。现在的在别发达了，短信啊，穷吧，那有啥意思呢？一点感情都交流不出来。他的三八妇女节送了640条短信，你一看都是差不多的，不是哪儿跟哪儿都一起都过来，那还得一个一个的删，有啥意思？体谅对方的需求，我说他买个洗脚盘，他电动的，我说怪手动啊，就是电动就电坏。买个洗脚盘，我说只要一回家回来以后，你就把那水弄好了，弄点药浴，他肾亏咱给他补肾。哎呀，我就教他洗脚的方法，药浴泡盘的方法，他教他每天回来，回来以后喝水倒好了，饭给吃好了，每天给我说你给他跪在那儿洗。他，你就使劲的对他好，这就是。招的招别招，这个招我只教给生命智慧课堂人，外头人我还没教呢。这个招就是治理外遇男人的最高招的这个方法，一个都跑不了，然后都得回来跑。真的，这是回到家里头完了就快让这个洗脚搓脚搓搓10天搓半个月搓一个月搓，回到家里就开开心心的，有多好就得多好，咋好都行。回来一句也不骂，一句也不带指责、谩骂、苛责，千万别给他。现在咱们这个姐妹们确实，我感觉到至少五十了。你说丈夫真的挺不容易，每天东奔西走的，上场无战法，没钱的时候鞋穷呢，有了钱以后了，每天就，哎呀，又每天就是个大脑车制造工加工厂一样，给丈夫每天的加工，有外遇了，有情人了。那一打电话，身边有个女的，谁跟你跟前呢？跟谁在一起呢？自己每天就钻家里头，像个小秘书一样的做计划、做加工呢。这个计划，真的是丈夫计划的一个小秘书，就找这个呢。你像咱大家相信不相信？你的思想就决定他的结果呢？为啥要每天要想这个问题呢？还操丈夫的心息压力的这个，你操。你无限的对他好，他就是最好的，结果就是最好的。反正我没操过丈夫的心，有没有外遇啊？这个那个，他也没有。你把自己做好了，自己做得了，把自己应尽的责任都尽好了，就把自己这个女人做好了以后，结果就对了。你老子想的没反正各有色的，丈夫喝了酒了，死样的，今天喝醉，明天还是醉，把明天的计划就定了，净闹什么事儿？也把这个负面的给丈夫头的家，就这么洗一洗。我跟大家说，洗了一个月，洗了2个月，我记得完了以后，丈夫一不回家，他就给我打电话。我记得有时候半夜2点了、3点了给我打电话，我大嫂，我睡不着。我说睡不着干嘛呢？睡不着，我也睡。我说睡不着，你死去了，你死定了，你睡不着，你睡不着，你晚上睡不着，白天起来就面黄肌瘦，心情不好。我说你一定得往着睡，每次一打来电话我就骂，我一定得往着睡。只要他在外头的话，你就好好的活，把你自己活好了，活幸福了，活开心了，一切结果都会好的。我好好睡，我就骂骂好。他没在，你好好睡，你好好做你的工作，把自己最佳状态、最优秀的状态、各种姿势都展现出来，精精神神。你睡不着死，你半月睡不着觉试试，面黄肌瘦了，走路不摇了，人家有竞争对手，你是不是自找自己打？没来你就已经给自己定了结果了，早没的事儿。我就骂你睡，我说好好睡，睡不着死定了，能睡不着你。就这么一共是3个月的时间，我跟大家说，我说你坚持一定要做好，一定要做成，用心去自己去爱这个丈夫，去想丈夫的优点，把自己的高高在上。他还是个干部子弟呢，为啥这个丈夫后来我也跟交流过，为啥丈夫也是那么大的职那么大的职位敢找外遇，实在是让他这个傲气，自己高高这个高干子弟，他是个这个男人。后来跟我沟通啥情况，我在跟他结婚以后就不知道自己是个男人了，压力的就不知道啥叫男人了，他就是那种高傲自大，满不在乎，就永远都高高在上那种感觉。我说放别自己，自己啥也不是啥，别把自己当。我经常会告诉一些优秀的女人，我说别把自己当回事，自己离开了丈夫啥也不是。
是有丈夫给你撑的，丈夫的面子足了你才有面子，你哪天离了婚以后一无是处了，所以说一定要把丈夫推到前，丈夫是最优秀的，家是最和谐的，你才是个女人，别人才看着你像个女人样，你别以为是女的了不起，你别把自己当回事了不起，洗脚洗了一个半月两个月的时候，我就给我经常打电话，我就教他用行李做饭清扫，再不跟丈夫就闹一点，写了一个半月两个月的时候，这个丈夫出差，出差走了12天，他跟我说走了12天，领着这个小秘书这个小老婆就出去了，在家里头的将近两个月了，每天又是搓脚又是温馨的茶水，又是对那么好习惯了，然后领着这个情人出去出差去了，走了12天回来以后，本身出差挺累的，完了领这个小老婆，媳妇已经给搓脚搓了2个多月了，那搓着舒服了呀。晚上了跟小老婆住酒店了，心想着让小老婆这个情人也给搓脚吧，把那个脚往那儿一放，说给洗洗脚搓脚了。小老婆人家又没听过传统文化，能看又没跟武大嫂通过电话，人家搓脚了。没有，我给你洗脚，给我洗吧，把人家的脚都拉上哎，他从那儿挺痛苦的，这个小老婆又是洗脚又是洗内衣的，走了12天回来以后，他自己悟明白了，哎呀，这个小老婆只能做情人，不能娶媳妇，这个婚不能离。这个男人，你这个前面这个妻子的2个月的付出起了作用，干活他回来以后悟明白了，回来以后愧对你上一个的太太，俩人就都倒出来了。有情人这些事儿都跟他太太都说了，都承认了错误了，完了他那个太太就在那儿听着呢，听着丈夫承认错误了，哭得稀里哗啦的，丈夫在那儿给他赔礼道歉，他拿着电话到那屋给我打电话跟我说啥，说我大嫂这个破镜能不能重语啊，我说你们家哪块镜子呢，那你看人家承认挺好的嘛，以后白头到老这挺好的事儿嘛，我跟你个破镜子，哪有破的镜子，没有破的镜子，承认错误好好过一辈子，后半生你和和气气和谐美美满满的幸福过好一辈子多好呢，什么破镜投缘，我说你接受他你以后半辈子幸福就有了，你不接受他那你未来的生活你自己怎么的吧，他自己哭起来嗷嗷，那就是好好的，他回去就俩人就抱头痛哭，互相承认错误，他也知道他错了，以前我没把你当成个男人，我以前的不对，他使劲的说他的不对，各自责天行地明，他说他错了，各说各的错，丈夫说丈夫不对了，太太说太太不对了，说这个丈夫说着说着说着不对，你这是有高人指导的，谁教你的这招数，就站起来了，他完了，这个太太就跟他把这个情况都说了，这个丈夫特别明理，然后从大爷夫妻俩来了到唱片就找到了我，找到了我，这个丈夫把这个前前后后跟他年后以后的不幸，让他的压抑，说是那时候真的是已经下定了决心，虽然那个领导位置挺高的，就是我已经打定好了，我把职务全部撤了，我也准备跟他离婚了，活了结婚了17、18年了，就没有活出个男人的尊严，不知道男人应该做什么，就是鬼鬼祟祟的每天，经常让他就压迫的很都是，就是这个女人千万别把男人以为自己了不起了，把男人能管住了，有一个哪个姐妹们，你如果背着一个说是丈夫怕老婆的名，那你麻烦大，你说你这个太太合格不合格，不合格怎么办，不合格就被给淘汰呀，得注意这个问题，千万别让这个丈夫背着怕老婆的名，这个丈夫就是怎么，这就是这个情况，后来把这情况都说了，两个人来了，这现在一直也跟我沟通啥，最后的丈夫也上这个传统文化，叫个太太上了。其实这个夫妻就这么个，你就无限的对人好，你对任何人都好的时候，你说是越人家丈夫如果有外遇了，为啥人家又喜欢那个跟你结了婚？那么大的职位，感冒那个点，一定是咱就想想自己哪做的不到，咱做的不到，咱就提升。用心体谅男人的需求，这是咱女人真的应该做的，说是咱们其实女人真的应该知道，亏空乃圣贤所出之地，母教为天下太平之源，没有一个好
好的女人，这个家不会和谐，这个家不和谐，这个社会就不会安定。家是社会的一个细胞。其实这个贡献，你说是自己看不起，只说家庭妇女，他们这会儿就是说，你问我说是干啥的，我说是家庭妇女。家庭妇女怎么了？家庭妇女的那责任可大了，别把自己看不起家庭妇女。把家持好就是社会最大的一个贡献。家家都和谐，社会咋能不和谐？咋能不安定？对不对？但是咱们一定要什么呀？家和谐的时候，一定每个姐妹自己的身心和谐。常知足，不怨人，对任何人都好，开心，别挑别人的毛病，别看这个不错也这个不对，哪个都挺好，有错都是自己的，就这么简单。其实我真的没有啥本领，但是我最后过的是不由自主，挺好的，没有啥特点。你就对家里头就把家持好了，对家人都好了以后，结果就都好了嘛，那有啥不好的？咱有一个心态，就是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嫁了石头抱着回。但是咱们一定用什么呀？用自己的爱心、感恩心、付出的心，持之以恒的把这块石头，让它变成闪闪发亮的钻石。这是咱女人要做的。不是说是你好他好，人人都是钻石。没有一个不是钻石的，看你怎么去对待他，你欣赏和鼓励的支持的，他就成功了。大家说是我们夫妻俩有啥，俩人加起来不够一个文凭啥，那人们这个博士大人也就是我们俩人加起来没有一个高度毕业的。但是我们现在什么结果，那跟人的能力有关。只要咱们去把这个互相去支持，互相去关心，互相去爱的时候，这个迟早这个石头都会变成钻石。我们夫妻俩现在真的是为啥不是，他们都跟我说的，我们企业做的真的挺好，物质财富真的是挺满足的，挺知足的。但是后期张总跟我们有个啥想法，说的经常跟孩子开家庭小会的时候说的，钱少是自家的，钱多是大家的，最多就是国家和人民的。留财于子孙，子孙未必能守；留珠于子孙，子孙未必能夺。那我们只能做什么呀？我们夫妻俩在冥冥之中留德，造福社会，服务人类，这才能护佑未来儿女才能长久的去好。我们简单的去认为这个，好多人对我们经常就是现在将近有4年5年的时间了，80%的精力基本上都在弘扬传统文化。其实我们的所作所为，真是对这个社会也好，对大众也好，只是个微不足道的。但是我们坚信，我们夫妻俩就坚信什么呀？星星之火可以燎原。虽然我们夫妻俩是微不足道的，但是我们燎原的过程中，有多少闪闪发亮的钻石去在为传统文化做贡献？在我们的引导和感染下，都在为传统文化去做事儿。而且好人感到好人，好事儿感到好事儿，在这个过程中一路下来，这个生命智慧课张总已经讲了，咱好像我是不记得，好像应该是6、7、10期了吧，全国各地他一讲就是3天。我想未来一定会越来越多的义工，越来越多的志愿者会走入张总这个行业，像后期的像管理师傅跟了那么多年，跟了那么多期了，走哪高到哪，一分钱也不挣，回回去来无形的去给大家服务付出，所有的社会大哥，这样的称谓大哥，都是一点回报都不要了。张总，你说事业忙不忙？项目多不多？好多人跟我们夫妻俩说的，说是弘扬传统文化这条道是没有前途的。他那个钱是什么钱？他那个钱是金钱的钱，说是弘扬传统文化这个道没有前途的。我说我们不在乎这个前途，我们在乎未来这个对这个社会的利益和价值。我们不是说要找这个前途，好多人都骗我说好好做企业，做你们的事业，赚你们的钱。这个弘扬传统文化哪能赚钱呢？我说我们没想到弘扬传统文化去赚钱，我们只知道这个社会需要，这个大家需要，人心需要和谐，社会需要安定。虽然我们俩文化不高，但是我们有一颗善良的心，我们知道只有这条道才能让大
家更加和谐，家庭更加美满，社会更加安定，所以我们不辞辛苦继续往前走。而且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呀，那个丈夫就是一个造梦专家，作为妻子一定要把他的梦配合着和梦想成真，千万别打击他。丈夫就天天做梦，做的梦我问问，其实这个意念就是感召的力量。一直学完了传统文化以后，丈夫说未来一定要找很大很大好几百亩的地做一个传统文化的学习基地，这个过程是一直造的梦。其实这个梦在他的造下一点一点的在实现，传统文化基地地一点一点在实现。如果觉得在我们这种坚定不移向善的心的引导下，未来生命智慧大厦一定在北京能出现，这个传统文化基地在一定能出现。已经看到了，已经呼出来了，真是真是积善之家必有余庆，有好的这个愿望的时候，那个实现的力量真是无限的，有好多力量的支持。这个想想想，这个地想都没想，当初忙着哪些讲课，总有一块地早早早就找到他头上，把地也买下，总有一块基地早早就找到头上，基本也谈成了，在昌平一个传统文化基地马上要展现的在大家里，让大家因为啥了，温故才能知新，我们深信不疑。虽然咱们不是说是有学问也好，没学问，只要咱经常有这个环境，大家一起去互相学习、互相支持，有这个氛围，去让传统文化正确的教育熏陶的话，这个人心就一天一天的和谐，一天一天的向善。如果没有这个环境的话，你在家里头自己天天你背书也好、念书也好，这个结果是很难达到的。为啥我自己有个感觉，如果经常没有，我是不爱看书不爱学习的，如果没有这个传统文化的环境去熏陶我去，我也是几天就开始就是真的是自己这个各方面的情况调整的不是很好。就经常这个传统文化，这个北京的生命智慧每个月一期，这个一个月一期的过程中，每次来了看到大家在这个过程中自己自大家的收获，大家的心态改变，自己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我给大家讲，其实最最最受益的是我自己。这个你看着不经过思考，糊里糊涂说的这些事，其实说的时候自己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做好这个女人。教学相长，每个人都是老师，每个人都是传统文化的弘扬者。只要咱们站出来，愿意付出，我真的是对我祝愿每个人。都一定要别离开这个环境，弘扬传统文化是每个人的职责，大家每个人的身心和谐靠着我们每个人的付出，社会的和谐靠着我们每个人的去付。为啥我有一次我记得我那个老大大姑娘跟我讲了一个啥情况，在学校里头大家捐款嘛，那大三的那孩子能打上大三的学生，学校不知哪儿地得了说捐款的骂大家排队的捐款，同学都平常花钱买一双鞋都花三四千四五千舍得买，捐钱都捐一块半，妈同学们都捐一块半，完了以后我一看大家都捐一块半，我一坐身上就538块钱，我跑到了前头，我就把这538块钱让大家看到的情况下，我就捐在这个捐款箱里头了。自从他这538块钱捐下以后，后面的一块半没有了，孩子回家就跟我学这个事儿，我说为啥的都捐一块半，他说老师说了至少捐一块半，再少不行，为啥大家都捐一块半。我说为啥你的538块钱捐完以后这个一块半就没有了，我说孩子妈告诉你，献爱心做好事儿不是有钱人的专利，那是一个爱的点燃，对，爱的奉献，爱的付出。付出一点爱乘以13亿，我们大家都生活在一个爱的海洋里，所以我们夫妻俩坚定不移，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我们虽然能力不高，但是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星星之火要把这个燃烧下去，坚持不懈，继续努力，让这个圣贤的教育传遍全世界，传遍全中国。我们一定要，我肯定我也做不了大事，我只是做个配角，做个配合者，这讲课也只能靠着这个晚上大家出去节的调整的时间跟大家做个分享，因为我的能力不高，我也
成长也比较慢，但是我坚信，我坚持不懈，我一定努力，我跟不过别人，我跟着张总的脚步，他走到哪儿我配合到哪儿，一定把这个事业做下去，一定的让这个社会的和谐因为我们夫妻俩而起到了一丁点的作用，国家的安定因为我们夫妻俩起到一丁点的作用。在这里真心的祝愿在座的每一位，在未来的日子，其实跟大家说，人生就是就像一场戏，人生也就像一场梦，咱们每个人要把这个戏演好，演成了好戏，把这个梦做成了美梦，不要向外求，要有一颗行有不得，反求诸己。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每天不要去跟大家有欲望的心去攀比，什么名车呀，什么豪华呀，什么地位呀，什么名利呀，这些都无关紧要。要有一颗踏踏实实的，每天睁开眼睛就想对父母亲、公公婆婆一个孝敬顺从，对儿女的一个慈爱，要不要溺爱？慈爱要给他们做好榜样，做一个有德性的父母，儿女才能长久，儿女才能幸福。对身边每一个的人的爱，祝愿在座的每一位，把自己的梦做成美梦，把自己的戏演成好戏。祝愿每一个人身心和谐，家庭美满，事业蒸蒸日上。我说的不好的、不对的地方，大家要多多包涵。